月初一，欢喜无地比，一年一日宝贵的日子。妈妈替阮穿新衫，爸爸讲要带阮去佚佗，大家欢喜真快乐，欢迎正月头一日，快乐过日子。正月初一，闹热无地比，是人对对，是要倒位去？姑娘对我笑眯眯，敢是真正对我有情意？不知怎样来对伊表示爱慕的心意。快乐过新年。哥哥，你要去倒？人爸爸要带阮出去佚佗呢。哼，我嘛要来去。啊，你要甲什么人去？迄度。哦，我知影。要甲对面迄个素兰小姐吼，来，我来去甲伊叫。等一下啦，等一下啦。正月初一，闹热无地比，人灵人屎。炮声响连天，妹妹赶紧去佚佗，希望哥哥初恋爱情好。叮叮当当锣鼓声，轻松念歌沿路行，快乐过新年。